大家早安，今天是下雨的日子，要去赏樱。那我昨天住这间9小时旅馆，然后这间应该有在住日本青旅的，应该不太陌生这样子。那我要前往地铁了，第一站是新宿御苑。虽然今天大下雨，雨天的樱花应该也是别有风味。先来买地铁一日券。虽然我有 JR 那个券，有一点点小小的违和。お金または必要な方は購入後一時かかりお申し出ください。ただいま発車しております。しばらくお待ちください。24小时券。前往中目黑。那到新宿御苑前站一号出口出来，走几步路就可以到路口了。我今天是因为要在特定日期进去，必须买网络上先买票才能进去，然后等一下凭 QR code 入场。QR code 买票比较方便，可以直接这边刷 QR code 进去，就不用排这边了。那我现在是9点入场时间。好爽，这边看起来没什么樱花。远方那棵好漂亮哦。下雨天没什么人，但是很宽广，樱花看起来很坚强的活着呢。那边都没了，它也掉了很多了，但是还是有一些。新宿御苑是日本热门的赏樱景点，占地58.3公顷，园区内约有60几种樱花品种，最常见的为吉野樱。往年4月是樱花最佳观赏期，而今年的樱花提早在3月下旬开花。每一株下面都有一些人，然后又自己一个人，又没办法拍什么照，只能看有没有人愿意帮我拍了。这一株也很漂亮，好开心哦，还赏得到一点花。刚冒雨拍了很多照片。好漂亮哦。这是我第一次来新宿御苑，没想到它的占地这么的大，樱花一直在飘了，它快承受不住了。这个场景超美的，我决定回去了，回去地铁站，好冷哦。这边还有一个中庭休息处。接下来去中目黑，其实我应该先去中目黑再来新宿御苑的，但是因为我没办法，我当初新宿御苑预约9点，然后今天太晚起床，所以我等一下去中目黑玩，我还要再回来新宿逛街，哈哈。雨天也是满满的人呐、啊，超漂亮，好开心哦！现场看真的超漂亮的。
树木黑的怎么这么美啊，好像比新宿御苑的又再更美一点，可能是因为很密集吧，好厉害哦。这里的樱花太漂亮啦，好开心哦，就算下雨很冷早拍。终于走到可以在桥上拍的了，这边有沙泵哎，我原本要去新宿买的，先进去看看，我应该还是会去新宿买。这里现场看真的是满到不行，觉得照片没办法拍出来，然后录影也没办法录出来。想要顺便来福沙屋买长崎蛋糕哦，排队排队。买了特制五三烧，还有那个樱花的特别版，我觉得我还算蛮幸运的，就是我刚刚排还在里面，然后呢它现在已经有点排出去外面了，那我花了大概30分钟左右。那特制五三烧稍微比一般版的贵一点点，但是听说很好吃，而且很多百货公司的那种直营店卖的很常就会卖完，所以我这次在他直接在松木黑的工厂买到，觉得蛮幸运的，很开心。他的樱花版超可爱的，长这样子，好可爱哦，然后里面好像有两个小小的，250日币这样子。我决定先去住宿的地方整理一下我的刘海跟整身，真是太惨了我。我要走了。我现在要逛的这一家就是在新宿站旁边的Lumine Esto， 地铁站看到这个就觉得很可爱，就买了。然后我觉得日本就是这么可怕，随便走一走就会看到可爱的东西，就会买它。